大家好，我就是吐槽烂片250解说电影在虎的老车。就在我做视频的这天，这部发生在劳动人民身上的故事，终于在5月1号的劳动节晚上完成了完美收官。我不知道是不是平台有意为之啊，但这确实是一个比较完美的节点。当然，今天的老车可不是来给大家夸这剧的，毕竟咱们上期已经从深度和跨度把横节和细节都夸遍了，而且安利的博主已经够多了，也不差老车这一个。所以我这2天吧，看了看平台的弹幕，又瞧了瞧某瓣上的评论，再加上各位影剧发烧友给我的留言，咱们今天呢就针对剧中最具争议的一个主题来讨论一下此剧的万恶之源。首先，这卢总就不用说了，官商勾结、贿赂厂长、色欲熏心、迷奸女大学生，这2点就已经被大伙骂得死无葬身之地了。当然，这里有一个比较有争议的点是啥呢？就是有的人说，女主当时为什么不报警，非要杀人呢？靠法律的武器捍卫权利不行吗？确实，的确可以报警，但那时候监控探头根本就没普及，你说迷奸根本就没有任何证据，谁知道你是想讹钱还是真被迷奸了？再说了，又没有人给你出庭作证，打官司玩持久战的话，以女主的财力也打不过港商，而且以个女学生的认知也不可能想得这么全面。况且如果没有殷红这种人给女主酒里下药，港商也不可能在大庭广众之下强抢民女呀。如果说要把结果都怪到殷红的身上呢，说实话也不太公平。虽然说是殷红给女主下的迷药，但起因也是因为港商玩弄了殷红的感情。当然这时有的朋友就要说了，老车你这么说就不对了，沈墨之前对殷红那么好，他怎么能恩将仇报呢？再说了，谁玩弄你的感情你找谁去？给女主下药算是怎么回事啊？对，这话吧，你要是对老车这种明白事理的人说确实有用，可你看殷红的人生轨迹啊，常年混迹风月场所，又没什么文化和能力，他自己也说了，不干这个干啥去？最主要的是以他的认知水平就仅限于此。你看他被女主打死的时候，都是以他的理解就是啥呢？自己入这行是为了钱，那其他人入这行就也是为了钱。我没有廉耻心，那别人也不一定有。不然这事儿你要是放在稍微有点责任心的人身上，你敢回去找女主去啊？说白了，你有什么脸面对女主啊？当然咱可以说他自私自利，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可他平时接触的人和事儿就决定了他就是这个认知。就好比你和一个像包租婆这样骂街的泼妇谈讲文明树新风，那不开玩笑一样吗？你想想，在这种场所混迹的人能有什么好的价值观？说白了，就算港商不找殷红，找这里面其他的人也是一样的效果。女主她又怎么会想到和同事出去吃个饭就被人下药了呢？而且就算你能防得住同事，你能防得住维多利亚的老板吗？这玩意儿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当然有的人也会说什么，说你好好个大学生去哪儿工作不好，为啥非要上这弹钢琴呢？当钢琴家教或者去餐馆做兼职服务生，干啥不比去维多利亚安全呢？确实，按照上帝的视角看，女主在哪儿干活都是干，没必要非得在这么危险的地方干。可关键是这地方给的钱确实多呀。如果说女主仅仅是为了轻功解决，那是随便找个地方哪儿都行。不过女主打从一开始就是想尽快挣完足够的钱，好摆脱她大爷的控制。毕竟吃人嘴短，拿人手短。虽然说女主这想法有些过于单纯，把她大爷想得太好了，但以当时一个女学生的认知，咱们也不能怪她。这人物没什么可说的，就是一个吃误触施恩生。不过后边的几条人命确实也和他没啥大关系，咱们可以直接忽略。其实要说到女主的婶子呢，我感觉她和殷红是属于一类人，都是不想损失自己利益助纣为虐的人。正如结局女主在她病床前说的那几句话，你以为你沉默你就是好人了？当然如果把所有的责任都归结到她婶子的身上也不太稳妥。像傅艺军和王阳的死，你也不能怪到人家赵静的身上。说白了，人家傅艺军其实就是单纯的为自己姐姐报仇，而王阳呢则是为了爱情。所以这里你也无法站在理性的角度上说对错。至于王响的老伴儿吧，说实话在某种意义上和赵静殷红有着同一种思维，就是从来不在自己身上找问题，既不想损失自己的利益，自己遇事又出不了头。说白了，你以为溺爱王阳是啥好事啊？是暂时你觉得好像对王阳好似的，这是真的对他好吗？你不沟通，不了解自己的儿子想要的是什么，把你所认为好的东西强加给他有什么用？不信你看看他妈啊，遇到点啥事儿自己一点处理能力都没有，什么事儿都推给王响。而王响呢，本来就是个火车司机，也不怎么在家。其实按道理来讲，平时孩子的心理健康你应该多关心关心。可他妈呢，除了做好吃的，其他的啥都不管了。然后惯坏了，王响想要管，他还拦着不让。等到出了事儿才想起让王响管，你说有什么用？
当然，罗美素她的认知也不太高，你从她取药就能看出来，这家伙还和人药房的人撒泼打滚，你说有啥用啊？他又说了不算。说白了，如果不是例如求情，你再哭再喊也没用啊。当然，说到这儿，我要纠正一下上期我说的话啊，就是厂长当时不是和女下属，而是和例如在办公室里探讨剧本呢。从他求情这点来说，可能也是拿厂长的话压着药房的人了。不过这些都不重要，最重要的是罗美素到死也没意识到自己身上的问题。同样，殷红也是。当然，也许看到这儿，有的朋友就该说了，老车你这说了半天也没说明白到底怨谁呀？确实，这一切的悲剧你无法全都归结到一两个人的身上，每个人其实都有责任。你说李群和朱局他们没责任吗？如果当年把侵吞钢厂资金的案子和碎尸案用同等的责任心去破的话，至于最后拖到10多年之后才翻案吗？说白了不还是没用心吗？像马队这样有能力、真性情、敢于探求真相的人得不到重用，反而是李群这样的步步高升。不过咱得承认，李群在表面上确实刚正不阿，你也说不出什么不好来，但他确实没有像马队这样的责任心呢。说白了，公事公办不代表用心去办。还有像女主的同学和校领导，你说他们没责任吗？真的，但凡周围的人多释放给女主一些善意，女主也不至于走到最后这步啊。你看看这些校领导，为了不损失学校的利益，赶紧和女主撇清关系，恨不得马上开除，根本就没人关心女主为什么去那种地方工作。你能说校方没责任吗？当然，我上面说的这些并不是案件责任啊，而是社会责任，因为每个人都有社会责任。既然大家想让这个社会变好，就不能靠王想和马队这一两个轴人去改变，得靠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我想这也是新导想传递给大家的东西，就是当每个人在面对不公和罪恶的时候，你光靠善良和沉默是没有用的，你的善良和沉默最终只会助长恶人作恶的气焰。虽然说有可能会暂时保住你眼前的利益，但恶与恨可是会传递的。说白了，如果在面对不公和罪恶的时候，你都不能挺身而出维护正义，那么你对恶人的沉默和善良早晚都会报应在你自己身上。真的，到那时候你再哭爹喊娘，别人也同样不会理你。要不咋说，多和人家老王的工友学学，在厂长侵吞了工人的安置款之后，立马就让人家给举报了，直接就把宋玉坤带走调查了。应该说工友也是受到了王想在下岗大会上伸张正义的鼓舞，毕竟下岗的名单上没有老王，他都敢挺身而出。应该这么说，从王想坐在火车上的那一刻到最后躺在苞米地里，全剧中除了马队以外，没有一个人能像他这样把社会责任感贯彻始终的，这也是此剧中结局最让人欣慰的一个人。换句话说，如果此剧中人人都有社会责任感，也不会出现这种悲剧，也不会给恶人作恶留下可乘之机。说白了，一个画家你不能说你寄养当梵高，然后怕疼还不想割耳朵，哪有那么好的事儿啊？要我说，这剧已经不能单纯的算是一个悬疑剧了，它警醒我们的和新导传递给我们的东西，其实比案件本身还要重要。反正我不知道别人怎么评价这剧啊，但9.5分对于我个人来说，这个分我认。说国剧之光一点都不为过，也更值得大家去看。正如结尾老王所说的，往前看别回头，遇到事儿了我们就大方的去面对，既不要逃避也不要沉默。行了，咱们今天就侃到这儿吧，我是老车，咱们下期再见。往前看别回头啊。